天我要让你知道什么叫天神下凡。兄弟们不着急推他，推他，天神下凡了，兄弟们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那我就出冰拳了，小马里。咱就要去那出冰拳了。还有三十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。嗯。那我这个装备不跟你开玩笑。我大虫子的大，我再出个冰拳，我好，这把体验一下有多大，到底有多大。全军出击，可以吧？多玩一会儿，多玩一会儿啊，多玩一会儿，多玩一会儿。对面有大虫子大吗？对面也没有啊，不行啊。一段 Q， 二段 Q， 长蛇锁链，封山裂地斩。勾漂亮 A 征服者往回拉，别急，走位 A 一下 A 一下 A 一下，一段 Q 二段 Q A 600块拿来。别看我是出，别看我出两个红水晶，我全入的。这把让你体验一下像什么叫做那个叫啥来着，环太平洋是吧？什么叫环太平洋？机甲战神，好，有大了，那直接吃嘛，早用早 CD 嘛，对吧？挺好。嗯。而且正好我剑魔可以开大的，变大，我会变得贼鸡巴大，我直接推。这个英雄感觉不是特别好打，好，溜了，这英雄不是很好打啊，逼他一波，回家 CD 血呗，相当于，增加 CD 嘛 ，CD 血吗？是吧？嗯，对面露露大完美克制大虫子的大，咱家有露露吗？咱家居然没有露露，我是你哥。如果一段 Q， 二段 Q， 空山裂地斩，对了，我出全肉是可以玩的，这英雄是可以玩全肉的，飞线。吃吗？直接吃就行。早用早 CD 的，这有啥？来，不跟他对线，杀不死，不好杀他。前期不应该出冰拳吗？应该，前期应该出啥来的？前期的话，咱们应该出一个血手什么的。我这没伤害啊，兄弟们，这谁顶得住啊？我应该先出这个可取的，把优势打出来再换，有钱吗？换吗？下路干可以下，这就开飞了，来了，老弟，不要慌，打个信号，看好我的位置，等他先回家，嗯。你当我不知道你在这边啊？他就搁这走位，你走啥位？我咬你！我溜了。搁这还走位？我现在已经很大了，三层了，已经开始慢慢变大了。我第一剑做日炎没啥用啊，讲道理啊。
咱第一线的话做个巨九吧，是吧？因为第一件做日炎，它不会增加你的体型，它是根据它的被动的。我第二件做也是一样的，是不是？对吧？聪明了，做个巨九，是不是？咳血不太行，咳血跟我神话装备冲突了。偷个偷个鸡，咱得偷个小龙。我得偷小龙，有大就直接吃，对吧？问题不大，有大直接吃。哎，一段 Q， 常德锁链，二段 Q， 风扇烈地斩 ，A A 大灭一番 ，A， 继续追，瞎子当场去世了。剑圣跑了，我好。直接关灯跑了，剑圣就带来梦魇大，常德锁链，捅你，气不气？直接推。狗熊比我大吗？我觉得狗熊应该没我大吧。你看我现在已经很大了，看到没有？直接带下。打一个信号，我操，这太爽了，不着急推塔呀，兄弟们，你们怎么开始偷塔了？别打吧，等我个大吧，58秒。不着急打的感觉，等下吃一下挺好，五层的现在 Q 一二连，常德锁链，风山烈地斩，我很弱，我很弱，我真的很弱，大灭一开，买一个巨型九头蛇，对吧？下线买个冰拳。可以吧，这么出应该 OK 的。第二条，第一条嘛，这是第一条小龙嘛，这波出来直接吃了吗？吃小龙，现在已经慢慢变大了，你要知道现在我是五层的大吗？可以打，可以打，跟我打小龙那个盲僧，来来，我一个大能吃1100。漂亮，太漂亮了！我现在还有几小兵，还有三层小兵可以吃。怎么说？反你个野不过分吗？吃你个大鸟不过分吗？吃你个大鸟不过分吗？不推，先推一下吧，把这个塔推了吧，一塔呢，他妈的不推，浪费了，不着急。好，开始抓下。我操，队友这么强吗？咱家水友还可以啊，实力还可以啊。
还有两层可以吃，可以十分钟九层，不跟你开玩笑。漂亮，他咋不开蝎子的大呢？啊，一段 Q， 二段 Q， 三段 Q， 后。还有十分钟投降，不是吧？别投啊，千万别投啊！投了破防了，长德锁链，一段 Q， 二段 Q， 你确定？咱们能打太凶啊，溜了。我操，这他妈是什么东西啊？我操，我靠，现在已经八层了。兄弟们，别打太狠啊！咱别打太狠了，咱这么狠把对面杀了怎么办？别太狠啊，把对面吓到了的呀。不太好，投你鸡巴，别打太狠啊。我操，这么大吗？哎呀，你妈的！投了干啥呀？我操，好不容易完了，这是完。